花花对荷叶的撒娇无动于衷，荷叶生气，甩头走了。荷叶突然发现了什么，扔下竹子，起身走了，去木架上溜达了一圈，回去守门，门没开，只好出来了，回来找花花，自己调整好姿势，躺在了花花怀里，仰头向花花撒娇。花花就这么静静地抱着荷叶，荷叶重复了无数次，直到头甩晕了才不甩了，换成了扭麻花。花花心无旁骛，拿起了竹子，荷叶赶紧抱头比心。姐姐，你看我，快看我啊！突然一起看向了另一边，看完，荷叶打了个滚翻过去，跟花花背靠背，拉拉小手，贴贴脸，摸摸头，又搂着说了会悄悄话，才心满意足地翻身起来了。结果花花立马就吃起了竹子，荷叶甩头走了。